真的吗？满地天空，静静的洪水。这看着好累。我撒娇都跟他学的，他也是这样撒娇的。哈哈，撒娇女王霍思燕开课传授撒娇秘诀了。在最新一期节目中，霍思燕一边抖肩一边撒娇说出：“亲爱的，我好累啊。”那嗲声嗲气委屈巴巴的样子把对面的魏大勋都弄得脸红了呢。娜姐看到霍思燕扭着肩膀撒娇的样子，还模仿起了腾格尔，娜姐实在是太好笑了。看到妻子们还没学会，霍思燕便能量全开：“怎么办呀、啊？没有办法，那怎么办？”霍思燕摇着脑袋扭着肩娇滴滴的模样，让在场妻子们都招架不住了。看到老婆这么可爱，杜江也是满眼宠溺啊。霍老师还透露自己的撒娇是和老公杜江学的，在现场的杜江也来了个同款撒娇回应老婆：“啊，亲爱的，我想你。”“啊，亲爱的，我想你。”两人真是太甜了呢。看来两人的撒娇秘诀就是疯狂抖肩的，大家可学会了吗？